婚姻制度是个不公平的制度，这是我们今天在这里的原因。只准许异性结婚，却不准许同性结婚，这是婚姻制度的不公平。然而，这不是婚姻制度的唯一的不公平。婚姻制度的不公平，不只是法律条文限制和这个相关制度的安排而已，还有婚姻的意义，也就是婚姻的意识形态、文化共识，就是人们对于婚姻的理解、想象和期待，像婚姻的目的是什么。婚姻的意义呢，经常是被一些人所垄断的，一些人对婚姻的理解、想象与期待变成了所有人的规范，以至于某些婚姻的实践遭到歧视和污名。由于婚姻制度对同性恋不公平，所以同性恋要求改革婚姻。但是呢，婚姻的不公平绝对也不只针对同性恋。目前还有很多被不公平的婚姻制度所歧视和压迫的主体，希望能够改变婚姻制度和它的意义，这些都是改革婚姻的同盟军。那么同性恋要和这些同盟军站在一起共同改革婚姻吗？这个问题就涉及同性恋运动的方向，也就是为什么同性婚姻会引发同运讨论的原点。好，容我先很简单的讲一下我的框架，然后我再谈细节。婚姻制度的意义啊，制度和它的意义一直是在转变的啊，自古以来。有时候这种转变呢，我只能把它称为改良，而不是改革。对我来讲，改良就是体制迫于维稳而采用了一种收编的手段。改良只会针对特定的某个不公平做出让步，通常它会分裂反对的力量，吸纳和反对和革命的能量，把改良描绘成道德进步的制高点，之后就不易再做什么基本的改变。而体制因为这样的重新粉饰而站在道德的制高点。这个改革啊，改革跟革命啊，可以说一对兄弟啊，因为革命不可能受就只有改革，改革不可能受就只有革命。改革则是每次则是和其他被压迫的同盟军站在一起，目标是彻底改变体制的公，把体制改成个公平的体制，而每一次的改革努力都唤起更多的反抗，更进一步暴露体制的不公平。改革呢，永远是一种策略性、阶段性的，而不是一劳永逸的终点。啊，下面呢，我来开始展开我这些讲法。我们知道，婚姻制度在不同的文化、不同的历史时期、不同的社会里面都具有不尽相同的实践和意义，而且不断的改变。啊，而这个婚姻制度的改变呢，有时候不是只有法律文字的改变，它必然伴随着婚姻意义的改变。制度呢，它不是一个法律，不只是法律和行为实践而已。它必然包括了制度的意义。为什么？因为我们人啊是这样一种动物，我们需要意义来理解自己的行为和实践。我们不会做了一件事情以后，我们不知道这个行为的意义是什么，所以人需要一种说法来看待在制度的实践和制度改变或者行为的变化，特别是呢跟这个道德有关的说法啊。因为很多时候婚姻制度的改变呢是因为道德的要求，也有的时候呢是因为社会的需求，然后这个两者呢啊形成一个非常复杂的关系。婚姻的意义，或者我们说婚姻原有的意义，因为婚姻一直在改变，有些呢这个意义根本也就是法律直接规定在里面的，有一些呢属于一种日常的社会的意识形态，也就是社会里面的文化共识，它有的时候是传统的一部分啊，有的时候呢不见得是传统的一部分，而是新的产生的元素。这个它是在媒体和日常的言谈里面呢不断的再现和不断的被建构。简单的说，我刚前面提过，婚姻的意义就是人们对婚姻的理解、想象和期待，像婚姻的本质是什么，婚姻的目的是什么，婚姻里面的个人有什么义务和责任等等。那么这个婚姻的意义是婚姻制度里面的一个不公平的一部分。所以我为什么这么强调，因为我今天要讲很多关于婚姻的意义啊，而不只是婚姻的这个制度，只是有没有一个条文是不是容许同性结婚、异性结婚而已。这个婚姻的原有的意义在我们的时代改变很多啊，比如说婚姻是为了传宗接代，这是以前大家认为的一个很重要的婚姻的意义。
如今很多人不这样理解婚姻。那但如果你要把传宗接代当作一个规范，硬要要求所有的婚姻都应该生育子女，或者是在道德上污名没有下一代的婚姻，那当然就是一种不公平。婚姻的意义还有一种在变化，就是以前的人认为婚姻呢就是要在一起，住在一起呢就是为了性，这就是所谓同居的义务啊。但是现在这点已经不是绝对的，因为以前很多，在以前的时候，很多男人他结婚，他就是他的想法就是我要花一笔钱，就是为了能够和所谓的妻子发生性行为。而如果妻子拒绝同房，那他就会觉得是骗婚。所以我们以前的法律呢是有强迫女人要跟男人有履行同居义务的，所以其实意思就是妻子没有拒绝行房的权利啊。但是这个当然现在也改变了。好，虽然像西方啊，他的很长一段时间的婚姻里面都是所谓至死方休，就是不准离婚的，那么即使在中国呢其实也差不多，但是呢现在呢婚姻的意义我们可以说已经勉强包括了所谓合则来不合则去的这样的一种自由离婚啊。当然在台湾呢还不是一种无过失的离婚。还有呢，虽然在制度上是可以离婚了，法律上可以离婚了，但是离婚呢仍然有歧视和压力，这个是婚姻制度在文化意义上的不公平。那婚姻的意义是不是包括了两个相爱的人能够永远一起过着快乐的日子呢？其实爱情啊不是婚姻原有的意义，应该说婚姻跟爱情的连结在比如说在中国，这是这100年来逐渐形成的文化共识啊，在这之前并不认为爱情是婚姻的意义。那这个婚姻的新的意义它是不是就不会造成不公平的结果呢？其实在起初啊，为了凸显对抗父母之命的这个争取婚姻自由的运动里面呢，它高度地强调了爱情是婚姻的正当性基础，所以呢就有这种口号，就是说没有爱情的婚姻呢是一种合法的卖淫，变相的嫖娼等等。这个呢忽略了在现实中很大一部分婚姻呢也未必存在的爱情。所以到现在至此我们可以明白一点，就是婚姻的意义很多时候是被一种特定的诠释所垄断的，而这样的一个单一的诠释呢还变成了规范，那不符合这种规范的婚姻的这个实践呢就会被歧视跟污名。在这方面另外一个明显的例子就是婚姻跟性的连结婚姻虽然不是自古就看爱情爱连结，但是自古是因为经济和财产因素呢一直和生殖和性是相连结的。现在呢婚姻跟生殖的连结开始在断裂，对不对？我前面提到了不再是为了传宗接代，但是婚姻的这个性的意义呢却历经演变而一直成为焦点。那这个之中呢当然也包括非常多的不公平。首先我们要明白婚姻的重要的功能之一就是性的管制，这个功能其实和婚姻的其他功能是像经济功能是配套的。在歧视性婚前性行为的社会里面，也就是差不多十几年前的台湾社会里面，婚姻的性管制的功能它是更清楚的。换句话说，就是婚姻它不是发泄性欲的管道，而是性压抑的有力工具啊。婚姻的目的本身它就是一种性压抑，也就是尽量去减少性的次数跟人数。这个婚姻呢好像是我们乍看起来它是应许了你对单一对象的无限次数，但是呢夫妻之间的性爱稀少或者无性呢其实也是一直是常态。但是作为这种性管制的功能，婚姻它自然也污名了所有的婚外性行为，也就是把性忠诚当作婚姻的规范，这其实也是对于婚姻意义的垄断。因为我们也常听到这个有一些不遵守这种性忠诚规范人他会被人质疑，那你为什么要结婚？现在呢社会和媒体都把这个婚姻的意义包括了性忠诚，这是一种垄断的诠释。因为我们社会里还有很多人并不这样认为，但是当某些不遵守性忠诚的婚姻出现或曝光的时候呢就被迫承受污名与质疑。所以外遇会被自动的假设是背叛和欺骗，外遇者必然是不道德。但是如果他的配偶不认为两个人有性忠诚的义务，容许外遇，各自外遇，夫妻交友，换妻 whatever， 此时则是他们两个人整个的婚姻实践都变成不道德。
啊，两个人就变成了破坏婚姻的社会规范，啊，而不是这是他们两个人一种合意的行为。但是呢，其实呢，他们这些人呢，只是打破婚姻的意义的垄断。所谓婚姻自由，其实应该包括了人们怎么样去安排婚姻内的相处之道，人们如何自己去决定婚姻的目的跟意义。但事实上，婚姻的性自由是被严厉压制的，这也是婚姻的不公平之一。好，所以同性之间要结婚，我觉得不是因为一个原因或是两个原因，而是因为许许多多的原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有各色各样的同性恋，或者说我们有各色各样的人，我们有不同的目的，我们有不同的需求。但是我们现在想要借用婚姻制度来实现这些不同的目的和需求，但是呢，婚姻制度充满了不公平。因此我们同性恋运动要在要求同性婚姻的时候，也要要求改革婚姻，不但要改变婚姻的法律，更要改变婚姻的意义。这是一场文化战争。好，我用再简单的话来讲，同性之间要结婚，不是只因为相爱所以要结婚，也不是只因为结婚是人权，甚至我想要站在运动立场说，以上都不是我们要结婚的理由。运动之所以要推动同性婚姻，是因为我们要改革婚姻制度，改变婚姻的意义，要正告社会的是，同性婚姻是为了打破对婚姻的垄断，对婚姻的规范的限制。同性婚姻不是为了婚后的性忠诚，是因为我们主张婚姻的性自由，也就是认为性忠诚是个别伴侣的私事，结婚不代表婚后的性忠诚。个别伴侣对彼此的性爱、食物、家具、穿着、生活要求等等是个别伴侣的协商决定，没有统一的规范和标准，不要决定别的伴侣如何安排他们的生活，更不必管别人伴侣的性生活。那通奸当然是要处罪化。好，所以同性婚姻跟异性婚姻其实是一样的，大家都是为了各种各样的目的而进入的。我们知道有所谓的同妻或者同夫这种婚姻，就是在异性恋垄断的婚姻体制里面有同性恋的存在，所以两个异性结婚的时候，其中有一个或者两个都是同性恋，这种叫做同夫同妻。啊，这也说明了，你看，有的时候人们结婚不见得是因为爱情，是吧？然后有很多原因。那么异性恋会不会想要进入同性婚姻呢？然后再说一下，异性恋会不会想要进入同性婚姻呢？我相信也会有。哎，这就是我们的世界，围棋广大，所以复杂。所以这就是我们要前瞻性思考的原因。即使在同性婚姻存在的社会里，我相信也会有同夫同妻的存在，因为人们进入婚姻不见得就是因为两情相悦，而是各种有时候你想不到的原因，不论是同夫同妻、异妻异夫、双性恋等等，他是在婚姻性爱的一对一方面首先蒙受不公平对待的。我们绝不是把他们当作必须消除的对象，而是要求婚姻的改革来包含和实现他们的需求，他们想要在婚姻里面达到的目的。婚姻的意义的垄断是和婚姻制度的具体利益垄断相连接的啊，很多人都指出来，婚姻是个垄断利益的制度，也就是它歧视婚姻体制外的人，不结婚或者没有结婚人没有办法享受婚姻带来的特殊利益，也因而给予不婚或未婚人很大的压力。婚姻体制特别歧视像未婚同居啊，同居过去是一个很不名誉的事情，这是因为同居某种程度上模仿婚姻却又不进入婚姻，为了防范人们因此选择同居而不结婚，所以同居比不结婚往往还遭到更大的歧视。从以上这样的一个讨论的出发啊，精神的出发，我有三个总结的看法。第一，同性婚姻的意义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其实还没有讲清楚的问题。我不主张同性婚姻的意义是相爱的人应该结婚，因为不相爱的人也可以结婚，而且相爱的人也未必要结婚。我认为同性婚姻的意义是说明了一件事，就是人能有自由结合的权利，人可以自由的结婚，可以自由的进入婚姻或者组成家庭。这个自由结合啊，英文叫做 free association， 就是宪法上说的自由结社。但是这个权利啊，不能只限于政治或者公共事务，在私人事务上，比如说婚姻方面，也应该要有同样的权利。所以同性婚姻的宪法基础就是自由结合啊，自由主义过去倡导了这个自由结社，但是我们要求要进一步打破公私之别，承认自由结合的权利啊。当然我们还要再继续做一些研究和知识上的努力。
当然这个自由结合也包括了自由不结合的权利。总之，人跟人的自由结合，这是一个更具改革性的同性婚姻诠释。好，所以如果我们主张同性婚姻不是因为相爱必须结婚，而是因为人的自由结合，那么同性婚姻是不是为了要满足同性恋的性欲望呢？当然有些人是为了性欲而结婚，但是我认为性的存在不应该成为婚姻的规范，垄断婚姻的意义不应该垄断婚姻的意义，因为无性夫妻呢，事实上已经很普遍存在了，不应该受到歧视。所以婚姻也不必然是为了性欲，正如婚姻不必然为了生殖，不必然为了爱情，不必然为了一起看恐怖电影。好，那这是为什么？就是因为我刚刚讲的，异性恋当然也可以进入同性婚姻，那这又意味什么？其实回到我讲的，就是婚姻的意义，就是人的自由结合。不管你是异性恋、同性恋、异性婚姻、同性婚姻，人的自由结合就是婚姻所需要的全部意义。所以我再重新把同样讲一遍。所以同性婚姻的基础不是因为爱情或性欲，同性婚姻不是因为两个人要互相性忠诚，或者是两个人相爱，或者两个人要长相厮守，因为这些在异性婚姻里都做不到。同性婚姻，或者是应该讲婚姻的真正基础的意义在自由结合啊，而不是我刚刚讲的这种性忠诚、爱情、穿中间或甚至至死方休。好，第二，同性婚姻不是个单一的议题，它不是单纯的同性结婚而已，因为改革的是婚姻制度和它的意义，而不只是同性婚姻进入法律。我刚刚已经说过了，同性婚姻首先要和人的自由结合这个权利原则连接在一起，而且反对性忠诚、生殖等等规范来垄断婚姻的意义。所以我们推动婚姻同性婚姻的时候，要同时照顾不婚者、未婚者、同居者、外遇者、通奸者的利益，而不是独自垄断婚姻的利益，继续建构婚姻内外的利益的落差。一句话，应该要和改革婚姻同盟军站在一起。当然还不止上述这些同盟军，而这些我刚讲的一些同盟军，不管他是不婚、未婚、同居、外遇、通奸，他当然也可能就是同性恋者。正是因为同性恋的差异与多元，单一的议题反而可能会分裂自己，扩大议题则团结更多的改革者，包括同性恋以外的人。第三，同性恋运动不能把同性婚姻当作同性恋运动里面最重要的大事，它可能是某些时刻的一个焦点议题，但是不能把运动的鸡蛋都放在同一个篮子里。我明白有些人存在了一种幻想，以为同性婚姻可以一劳永逸地解决同性恋的污名问题，或者是被压迫的问题。然而这只是幻想而已，毕竟国家对同性婚姻的认可和正当化手段并不能翻转社会文化里面同性恋的负面意义，只会把它转入地下，或者是换成他种形式而已。大家都知道，十年多一点前，台湾的法律规定通奸者是不能结婚的，后来废除了这条法律，说通奸者可以结婚，国家给予通奸者结婚的权利。但是请问通奸者有被平反吗？有正面的意义不受歧视吗？没有。好，所以你知道同性婚姻不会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为什么？当然有些同性朋友还是有这个想法，那我今天不做分析。不过有一句老话，在现在的情况里，我认为还是很适用的：抛弃幻想，准备斗争。